再来看到气象局长郑明典上午在脸书抛出了一张照片，照片上可以看到高空中有一颗白色圆球，让不少的民众都很好奇，这到底是什么呢？有人说是月亮上的竹蜻蜓，还有很多的网友猜是不是幽浮呢？台北市立的天文馆电话更因此被打爆了，来看我们的追踪报道。台湾天空一颗小白点，不是飞机也不会动，拉近一点，这颗点是圆形的，而且比白云还亮一点。再拉更近来看，隐约有一条线连着，而且还绑着一条东西。它看起来比较幽浮吗？蛮像幽浮的耶，外星人啊。月饼圆圆的。民众想象力超丰富，连气象局长郑明典都注意到，他在脸书PO出这张照片，写着月亮旁边的亮点反射光角度刚好，肉眼看比月亮还耀眼，到底是什么？引发网友热烈讨论，有人说是月亮上的竹蜻蜓、国际太空站，更多人猜是幽浮，还有人说是高空手机基地台。不少民众纷纷打到天文馆询问，电话被打爆，天文馆也拍下四张照片公布答案。我们透过望远镜看的话呢，看起来就是一个探空气球的样子，高度非常的高，然后受到阳光这样子的反射，所以非常的亮。这颗白色正在充气的就是探空气球，里面灌的是氢气，下面有一条线会绑着探空仪，能够侦测气压、温度、湿度、风向和风速，另外还有一个无线电在上升的过程当中，以每秒一次的频率回传数据给地面接收站。研究员表示，这颗探空气球大约在新竹外海上空，哪个单位放的还不知道，一般是研究单位或气象单位在使用。但这景象造成网络讨论爆表，也激发民众的想象力。记者张兆鹏、王一仲。